单元十五，母亲的花，生词。流逝，流逝。流逝，像流水一样消逝。时光流逝，时光流逝，我已是中学生了。浓妆，浓妆。浓妆，农村，村庄。农庄的空气特别清新，农庄长大的他对城市感到陌生。瞌睡，瞌睡。瞌睡，打盹，小睡。他上课打瞌睡，他因上课打瞌睡而被老师训斥了一番。失语，失语。施予，给予好处。施予援助，我们所施予的援助能让他人感到温暖。绵绵，绵绵。绵绵，形容连续不断的样子。窗外下着绵绵细雨，他身体软绵绵的，一点力气都没有。刺雨，刺雨。赐予，尊长把财物等送给晚辈。
赐予勇气。我祈求老天赐予我勇气面对挑战。智慧，智慧。智慧，分析判断，发明创造，解决问题的能力。智慧过人，他智慧过人，赢得了这场比赛。奉献，奉献。奉献，恭敬地献出。爸爸妈妈为我们奉献一生，他默默为国家奉献，是人民英雄。祈祷，祈祷，祈。祷，祈祷。信仰宗教的人向神灵默告自己的愿望，祈求免祸降福。他祈祷，希望奶奶能早日康复。他祈祷，希望世界能战胜新冠病毒。聊表，聊表。聊表，略微表示。聊表心意，他送老师祝福卡片，以聊表心意。摔倒，摔倒。摔倒，身体失去平衡而倒下。他不小心踩空，摔倒在地。他摔倒在地，脚还流血呢。惹得，惹得。
惹得、招引、挑逗、触犯。他顽皮不听劝，惹得妈妈生气了。湿润，湿润。湿润，潮湿滋润。眼眶湿润，他感受到妈妈的爱，眼眶湿润。